想你牵挂，是谁来听阮散？情无结局就变卦，分世间来情爱，空笑梦一场无声，梦起来只有我，命是寂寞。首先，我们有请雅文老师讲评。盛凯，老师好。你真好唱歌，谢谢。歌声真好听，真大白。但是呢，我要提醒你一件事情吼，给你一个意见。你的咬字呢太松了，譬如讲“形影牵挂分散，气来就我”，你拢啊啊啊，只是这啊啊啊，无迄个我。看，有一个刻的音有没有？看，你都没有这些音哦，会导致了你整首歌的感情方面会非常的松散，无法度很紧密。了解。这是你上可惜的所在哦，因为你今日规个单点的来拢非常的饱满，是真水亏的，唱的真的是很不错的，只差这个咬字太松了，松散的这个你一定要改过。改过来就好了。好，请许常德老师讲评。啊，那个你们知道那个偶像组啊，跟青春组为什么有分成两组吗？而且哦，就在三十岁这一年画一条线而已。啊，其实这个就是一个暗示，就是说，也许我们从出生到三十岁之前哦，其实是不断的，就是在身上扛很多包袱的，总是觉得体力可以。但是到了三十岁以后呢，就突然觉得开始要慢慢一个一个包袱放下，又是另外一种人生体验啊！啊，你们今天三个都带了一个很大的很大的包袱在唱这首歌啊！我先讲那个谢盛凯老师啊，其实听你唱歌啊，真的尤其是今天啊，我就是听到很多缺点，了解。但是呢。却很希望你继续留下来比赛，谢谢老师。为什么？因为你今天表现得太紧张，就是有很多细节跟功夫哦，是好像功夫电影那样子，就是民间的高手。嗯，这可惜今天没有好好表现，希望你能继续比赛。谢谢老师。